我叫做郑秀珍，我从民国99年的3月那时候开始来学如来禅功哈，那意想不到的那个效果哈，我真的非常的赞叹。第一呢，我的手哈，我唔知叫做有时间哈，我灌水哈，起来时要倒地哦，手就安尼弯落啊，都无力啦，好啊，现在都 OK 了，都好了。第二个呢，因为我这个喉咙哈，拢长期哦是唔知是啥的安怎，拢只20几岁较紧，我近50几岁啊，看西医、中医拢看袂好。我即马学如来禅功了，我即马这拢吼哦，有够舒服的，吼，整个都改善掉了，吼。啊，第三就是讲，阮先生拢食看外面先吼，足歹看的吼，拢即个像安尼，迄肤色足歹。啊，伊逐工我即马来学如来禅功啊，等伊吼，伊拢一直咧看我的脸色，伊讲我的脸色吼变一个较红润，啊有影呢，我的肤色吼即马抹粉会加介金，啊即马嘛呐渐渐袂爱抹粉啊，因为呐拢光起来啊，这是我足大的心得。大家好，我是叫做林青松，啊我来学如来禅功哦，啊感觉有一件不可思议的代志发生，就是讲我原底有迄个食道逆流哦。啊，卫生过倒，啊，叫第3节课了，哎哟，感觉拢哪像拢无，逐工都安尼目肚安尼堵就对啊。啊，叫即摆练了，凊彩啊食拢无要紧啊。这是我感觉练到袂歹的所在，谢谢。